酱焖林蛙来喽！还有那个，尝着。这玩意儿老贵了，越大越贵。哎妈，看这肠子，它这个肠子，它冬天吧，它不吃东西，里头其实没有东西，主要吃这个蛙油，也叫雪蛤油，特别好。这个腿儿几乎就没啥吃头了，没有肉。吃的苦胆了，哎呦妈呀，好苦啊！这么长肠子，拜拜了。